更换机油啊，最好是在热机之后更换，就是先把发动机发热，让里面的机油啊，一些油垢啊融化了以后，再更换。因为冷机更换的话，有些里面如果有什么污垢的话，它就不能够排出来，也就不能放出来那些废机油。所以要发动，像我这样的话，最少要5分钟以上。你们发现没有？这个玻璃啊，如果用一段时间的话，它就没有以前的那么顺滑了。你看，你看是不是啊？底下就卡两下。这个还算可以的啊。好，我们看其他的，看看这个怎么样？看看啊。这个还算可以。你看，在上来的时候就不太好啊。你看上来的时候就卡顿。我要看其他的。其实啊，玻璃上下不顺滑，一般的情况都是什么？两边的润滑不够，就是阻力很大。其实很简单，你们看哈，拿点纸，然后在这里，浇一下，然后怎么办呢？看怎么办？两边都搞一下啊。一定要让它润滑，如果它不润滑的话，它就没办法弄啊。进去了哈。好，我们现在看一下啊，比原来好一点没有？看，那起码它上的时候它没有卡顿了，你看啊，多搞几次它就行了。其他的都一样啊，要机油啊，要给它足够。如果它不够的话，起不到润滑作用。其实就这么简单。我看到有朋友买的车说没弄多久，上下就不行了。要把上面如果搞一点的话就更好了，对不对？好，其实就这么简单。每一个窗户你给它弄一下啊。搞几次它就顺滑了啊！记住哈，如果上不了的话，一定要打，不然的话弄好电机会烧掉的，就这么简单。其实啊，有些门它不好关，也有很多原因的。你看哈，我这个门看看，这个是撞过的，要用力才能关得住啊。这个也可以，反正在它的锁也打点油啊。这今天需要润滑的哈。好，看啊，你看它就简单多了哈。是不是啊？一定要记住，这个都是这样哈。这个没问题，看看这个，这个是最好的，一动它就上啊。但是我们也要给它打点油啊，也要给它打点油。这个是最好，4个门中这个最好，可以了。我们来看看这2个门怎么样啊？这个可以，响声是玻璃响的，不是那个。好，看玻璃在响哈，我把它上来它就不响了。你们看啊，对不对？玻璃在响，这个可以，但是也要打点油啊。如果你不打油的话，它总会出现这个。其实这是很简单的，就是润滑一下。你们没事的时候就多做一点这种事情就更好。那你看，轻轻就行了。看看这个，问题就这个。发现什么问题没有？
关门不容易，开门的时候有响声。你看看啊，到底哪里响了？我看一下看。首先你要找到它响在哪个地方。我先看看锁是不是有个问题的啊？我先看看，如果锁的问题那就简单。4个门中最难开的就是这个。好，现在我们看一下啊，还是响，到底哪响的呢？要看一下哪个地方碰到了，划花了。它这个地方又没有啊。你又看不到它画花的地方啊。关门倒是可以的，开门要找一下看看哪个地方画花了，都不知道是哪里。这样没办法的话，怎么样呢？估计这个门是下垂了，下垂了之后怎么办呢？我想办法把它调高看，行不行？我现在想办法把这6个螺丝松一下，然后抬高一点看看。因为没有工具，这个应该要那种套筒比较好。我只有这个，看看能不能。我估计如果力气不够的肯定是不行，只能到这里了哈。我们试一下。因为这个不好用力，所以非常麻烦哈，非常麻烦。因为这个工具拆不了，必须要用那种横的那种套筒，这样怕我担心搞滑丝，所以现在我调整一下其他地方看看啊。这个螺丝必须有工具才能够调整，现在我把这个调整一下看看。哎，把它放下一点看。好，我把它放下一点试一下哈。先试一下看看。对了，不用调上面了，看到没有？啊，但是还不是完全好，我再调整一点呢。看一下，问题解决。所以你自己要想办法，不想办法不行。你看见没有啊？就这个地方卡住了，这个地方响啊。问题解决，大家要学会自己动手。有些问题的话，你不用动不动就跑维修店去，其实就很简单的问题。好了，希望你们回去的话动一动脑子，自己的车有什么小问题的话，要改一下。厂家的不可能保证这些小问题不出现，你开的过程中它慢慢会，这个门的话会下垂的，明白吗？明白了，大家你们自己尝试小问题，自己解决啊！再见。